为什么有的和弦用一个大写的英文字母来表示，有的和弦又要在后面加上一个小 m 呢？可以非常负责任的告诉大家，只要你能找到大写英文字母命名的和弦，就一定能找到后面加了一个小 m 命名的和弦啊。这节课呢，咱们就从乐理层面上为大家分享一下到底什么是和弦。首先呢，我们要知道什么是十二平均律啊。十二平均律就是把哆来咪发嗦拉西哆这一个八度平均分成十二个半音。在这一个八度里面啊，除了咪发和西哆之间是半音的关系之外啊，剩下任意相邻的两个音之间都是全音的关系。其中呢，一个全音啊等于两个半音，这里面呢总共包含了五个全音啊，也就是十个半音，再加上天然的两个半音啊，就是十二个半音。咱们平时说的 C 和弦呢是由三个音组成的啊，它就是以哆为基础往上数三个数，一二三啊，叠个咪，在咪的基础上再数三个数，咪发嗦啊，叠个嗦。同理 F 和弦就是在发的基础上往上数三个数啊，一二三叠加一个拉，在拉的基础上再数三个数，一二三叠加一个哆。G 和弦呢也是同样的道理啊，在嗦的基础上数三个数，一二三啊是个西，西的基础上再数三个数，一二三啊是个瑞。那我们在 瑞 的基础上啊往上数三个数，一二三啊叠加一个发，在发的基础上再数三个数啊叠加一个拉。这个和弦呢就是 DM 和弦啊。诶，都是叠加三个数啊，这儿怎么就变成了 DM 和弦了呢？咱们来分析一下原因啊，先看 C 和弦，哆到咪呢是包含了两个全音啊，再看 瑞 到发啊，它是包含了一个全音和一个半音啊，同样是数三个数，但是呢包含的半音个数却是不一样的。再看咪到嗦啊，它是包含了一个全音和一个半音，发到拉呢它是包含了两个全音啊。我们把这种两个音之间需要数三个数的关系呢叫做三度音程，包含了两个全音的三度音程呢叫做大三度啊，把这种包含了一个全音和一个半音的三度音程呢叫做小三度，我们把这种由大三度音程叠加小三度音程形成的和弦呢叫做大三和弦啊，用一个大写的英文字母来表示。把这种由小三度叠加大三度形成的和弦呢叫做小三和弦啊，它用一个大写的英文字母后面加上一个小 m 的角标来表示。小 m 啊 minor 的首字母， minor 小调的意思，小调会带给人一种忧伤的感觉啊，所以呢加了小 m 的和弦啊听起来一定是忧伤的啊，不加小 m 的和弦听起来呢是阳光坚定的。 OK， 关于大小三和弦的区分你能够听明白吗？我认为此刻应有掌声啊，老铁们帮我点一个惊天动地的小红心。下面呢给大家留一个思考题啊，以咪拉西为根音叠加三个音形成的和弦是大三和弦还是小三和弦呢？下节课为你们分享大小三和弦之间如何互相转换啊。关注我啊，视频每天持续更新，咱们明天见。